你这个长度是多少？ 100米。长度100米。长度，这种也很好取。我摸一下这个，进口式的，跟我那个有点像。但是我那一种，它这个地方啊，喜欢卷在一起，挂到清道夫。你这一种它不容易卷。它这种是长形的嘛，是吧？而且这个网，最主要的是上鱼的效果好。我这才1.5米高，如果不怕清道夫的话，下个4米的下去，他妈一网随便70-80斤。这个挂清道夫的话太麻烦了，而且取鱼最好戴个手套。你不戴个手套的话，它刺就落飞。这没事，这个线很好取的，你看。我下一次也要买这种。而且它不又只有中清道夫才会断丝，不中清道夫正常都不会断丝。就是这个你手上的这个清道夫取鱼，我最讨厌，你先把它那个脚给它扳断，先把它脚给它扳断。这个清道夫这里缺氧，一挂进去它就死。前段时间我放那个塘，我手指那个地方100多斤，我的妈的，密密麻麻搞了2个蛇皮袋，全是。取的时候麻烦的要死，这种是很麻烦。给你说，正常来说，一副网中了100多斤清道夫，那网就没废掉了。废了，这清道夫还死掉了呢。这种网还可以，这个100几。138，我这个才买的是下第一网。138，东亨那个屌毛也是用这种网，这种网挂鱼效果好。去年我们用1年都是用这样的网。但是还有一点，你这个是3指半的，是吧？你4指的抓不到什么鱼的。我到时候我也买3指半的。其实这个鱼本来就差不多就这么大了，也不会。那个商家说不要跟他说3指半，你要3指半，他给你搞4指，你跟他说7公分的。7公分呢？7公分就是这3指半。我没买，我们就直接备注7公分，不是7公分的，大了我也不要，小了我也不要。我感觉用你这个网去里面你徒弟那个坑那里好搞哦。哪个坑？啊？就是你徒弟前段时间搞那个坑嘛，里面的那一个嘛。不知道有没有鱼里面？可能有鱼，那个地方很宽。到时候我也买这种网，130多块钱。但是这种网的话，用的时间长了，这网的差不多废了，反正这个网用的时间很长的，除非你把它搞坏，它不会变形，不像那种几十块一副的会变形，这个不会变形。它这个放在网挂的鱼比较均匀，是吧？差不多。差不多每条都一样大嘛。我一会儿去查一下，你是在淘宝还是拼多多？拼多多。我一会儿去拼多多看一下这个网。3米高，100米长，169。你这个你不是说1.5米高吗？我这个是1.5米的。我感觉我要买3米的。3米高的，正常要用3米高、4米高的，最好用4米高的。你现在1.5米的，你放下去要中个。没什么用，它都没有沉底。中了5、6条鱼，就霸占很多地方了。它这个网太矮了，但是我是怕清道夫太多。这种小网是拿去下那种平的地方、水浅的地方。
就好哦。我们去年用这个网在茶山下，3米高的，每一个洞，正常一个洞一条1网500多斤。一网搞500多斤呢？就搞罗非。拿其他的那个网下去，看到很多鱼的，它不挂，中了几条鱼。它不挂，不挂鱼，那线太硬了。太硬了，它撞上去又退回来了。对，线太硬了。我去看一下买这种效果好。我打算要买那个4米的干那个坑啊。4米，就我停车那2棵树那里，我感觉那里也有很多鱼哦。那个地方。哎，哪里都多，只是看它成不成群。我感觉你这里有30-40斤鱼啊。放网不要种太大，种太大了废网的很，就种点这种标准的就行了。标准的这种，只要它不挂到嘴里，从头上一拉就搞定。而且它网它也不烂。对啊，从头这里一拉，像这个是超大的。太大了，渔网容易烂。取这个罗非最好戴个手套，我都被刺怕了。我戴着手套，我一网中过300-400斤，我最多半个小时搞定。你不戴手套啊？要戴手套，不戴手套不敢，就是不戴手套不行。如果戴手套的话，我这里的鱼我都快挤完了。刺的要命，这罗非。这个桶装嘛，有没有30斤30-40斤我这桶。这个桶，我感觉这一网有。我以前用的那种，就是那个泡沫那种啊，它这个地方很容易掉，所以我以后也要买这种网。这个地方拉了要掉，特别是这个铅，搞得他妈的老是挂网，理不清楚这个铅。它有个开口的地方的嘛。对，它这个铅你理不清楚，你这个跟这个网有很大关系。其实放网跟渔网有很大关系的，是不是？跟渔网有很大关系，有的渔网没什么用的，你买了也没什么用。像那个鱼皮店里面卖的网根本没用的。像那种那个什么红漂啊、绿漂那些根本没卵用，那种渔网是吧？又贵。那个塑胶的红漂、白漂都不行的。都没用的，那些渔网我也有买过，那种没什么用。到时候我买这一种。跟你说了，那种网是不良品的胶，那个不良品的胶做的，那个所以那线做的很硬。很硬。它老过单太硬，它有没用的。像特别是像这些罗非，它碰上去它还会退回来，它不会挂的。对。怪不得我看到东坑那个屌毛也是用这一种，我刚开始，但是你这个网感觉要比普通的要贵哦，100米长的话，100多块钱，像那些的话好像都不用那么贵吧，好像才70-80吧。70多的也有啊，但是它这个网它就是这种网就贵啊。我以后也要用这种。我买的那一副4米高的，越高越好。我跟你说，放鱼肯定是越高越好啊，越高越好啊。而且它挂进去还不容易掉。像那个大树底下那里那个坑，我用的那个渔网也不怎么行，他妈的一网干下去100斤，两个筐。那个地方要水浅的时候才好放网，水深的话，那里水太深了那里啊。
那里的水我感觉能达到2、3米啊！哇，这里快30斤了。这个水太脏了，你看，水都是黑的。我以前还不知道用这一种网。你那个老三好像去打螺丝了。那个屌毛，其实他会放网的话，放一下网，其实好过去打螺丝，是不是？等到下雨天鱼缺氧了，我随便出来搞一下。像这种，现在眼镜才给多少？这种？也是1块啊，现在鱼掉价了。给1块啊？鱼掉价了。这种渔网不会乱的，我跟你说，好放的不得了。它这个渔网好理得很，好理，理就搞定。好理，你看着乱，放的时候直接塞进蛇皮袋就行了。这种渔网，而且它不怎么挂垃圾哦，还有一个特点，它不怎么挂垃圾哦。这种渔网啊，因为地上它都不怎么挂。但是我觉得要买4米的好4指的好取鱼。这狮子都种不到鱼的，这狮。那个粘网，大家看到那里40多斤鱼吧，就一网搞了40多斤。放个几网的话，搞个100来斤还是可以的。粘网，我不怎么说呢，拿在手上的时候，软绵绵的那种，它才会挂鱼。像有一种粘网硬邦邦的，拿在手上硬邦邦的，就算鱼它碰到了，它不会挂的。我跟大伙说吧，有的朋友经常放你就懂。你不懂，你不玩这个东西，你不懂。有的粘网，鱼一碰它就挂，有的它是不挂的。所以，放粘网跟渔网是很关键。我用的网，有的还可以，有的确实不行，可以丢掉了。有的渔网确实可以拿去烧掉了，没用的，它不挂，反正，就算鱼在旁边，它都不会挂。刚才那个粘网，以前我是没有用过哦，但是我有类似跟那种有点像，最主要那个浮漂，它那个浮漂也很关键，还有那个铅，底下的铅不挂底，有的挂底的，有的不挂，有的会挂底。刚才那种网是挺好的，我看了一下我就知道了，挺好了。到时候我也要买一副那样的。那个鱼不是我抓的，那个鱼是一个朋友搞的，我就在旁边看一下热闹而已。他已经把链接给我了，到时候我也要买那个网来放，那个是挺好，好像是169，一副169，我去看了。我打算买的是3米高的。他用的那一个是1.5米的，1.5米好像是130多吧。我打算要买3米高的。就这样，拜拜。